选再牵动着全球的局势哦。那在亚洲这里呢，印度的军方在17号又成功试射一枚可携带的核弹头大地2战术弹道飞弹哦。那呢，射程大约超过250公里。其实过去1个月哦，印度已经进行了至少6次的新型飞弹的试射，而这次哦，也让欧亚时报指出，其实呢，这是专门针对中国而来的。而中国解放军近期哦，也是不断的在进行军演，甚至呢还释出了第72集团军的出征誓师的画面哦。那奇怪的是哦，片中竟然是被官方自主的加上了马赛克，而影片中哦也有被剪接过的画面哦。片头的场地是2侧呢都有战车，但是来到了片尾，它的场地旁边就变成了营帐，但是前方的这个指挥台，我们可以看到同样也是有被打上马赛克，这让中国的网友说：“哎天哪，这是不是见不得人呐？”小粉红们都崩溃了。而另外让人觉得是不是造假的呢？还有这个中国山东最近又爆发了武汉肺炎的疫情，没想到16号全市的核酸检测1089万份哦，全部都是阴性的，让我们指挥官陈时中也讽刺地表示说：“太伟大了，但怎么可能呢？”那熟悉中共的评论员郑中原也指出哦，这个青岛这一次疫情其实是不太正常的，而且在中共11长假之前就已经爆发了，各地都在追查去过青岛的游客，而且青岛呢还有官员甚至被停职，事情明显很大条嘛。但现在呢普筛之后呈现阴性，这只是5中全会前的政治性清零，而这之后呢，会在会后可能会有大爆发的情况。那当然了，中共5中全会26号登场哦，就在这个敏感的时机，中国网络却传出了一封讯息，内容令人百思不得其解。据传呢，就是中共5中全会新的人事布局。美国学者怀疑哦，王岐山因病下课了。中共5中全会26号登场，表面上风平浪静，掩盖不了台面下权力厮杀。中国网络上传出一张照片，内容令人摸不着头绪，但据传就是中共5中全会新的人事布局。美国学者韩连朝推文翻译，王岐山因病下课，李强接副总理或国家副主席，并兼上海书记。其他中共高层也大风吹。韩连朝还留言说，这一则消息无论真假都值得认真对待。